Ecoland。新加坡、马来西亚哦，华侨。Hello， 大家好，我是 Sharon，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们现在在 Ecoland， 坐火车，嘟嘟嘟。火车。Ecoland 济州森林小火车生态公园是目前济州岛唯一一个以火车旅行为主题的大型生态公园。整个公园分为5站，用小火车将4个主题院区连串起来。我们现在就要坐上小火车往第一个主题出发啦！什么意思？我听不懂。一时不知道怎么回答的我们。4个人来了吗？新加坡、马来西亚哦，华侨。哦，欢迎，行，走过来。哇哦 ，sorry， 那边。这里啊。 노력하겠습니다. 손님 여러분, 저희 에코랜드 숲속 기차 여행은 빨간第一站 Eco Bridge Station 生态走廊站，这站有沿着2万多平的湖水上面设置的水上木栈道，很多人都会选择直接从这一站走到下一站，因为在这里散步有种走在湖水上面的感觉，可以看到漂亮的风景的同时，也可以感受一下大自然的清爽。 走到第2站来了。第2站是 Lakeside Station 湖边站，这站有一点欧洲 feel， 因为这里有绿湖和风车，还有碰碰船可以坐哦。秋天和冬天的时候还可以看到紫芒和山茶花。我们是春天来的，就只有樱花啦。荷兰风车。 有午餐肉的味道。这是火山岩。哇哦！ 等火车。第3站 Picnic Garden Station 郊游花园站，听名字就知道，这站就是以郊游为主题的站了。要蹲到很矮，要蹲到很矮，进来的时候。
这里有很多小孩子可以游玩的设施，至于大人，可以到附近的生态公园走一走，感受一下大自然，吸取芬多精，放松放松。最后一站 Lavender Green Tea and Rose Garden Station 薰衣草、绿茶和玫瑰花站。一到站就看到这个露天足浴池，是真的可以在这里直接泡脚的哦。在这一站可以看到各种各样的花，当然啦，也要在对的季节来才可以看到想看的花。我们去的时候是春天，所以除了樱花之外，还可以看到郁金香。还有白眼球的嘞，不用睡觉了，妈躺住。还有什么？我没有，你不要看我。Ecoland 的票价有分外国人和居民的，外国人会稍微贵一点，成人是14000韩元一人，大约50令吉；13岁到18岁的青少年是12000韩元一人，大约43令吉；12岁以下的小孩是1万韩元，大约36令吉。第一班火车会在早上8点半就出发，末班车则是傍晚5点半。冬季的时候会提前1个小时，4点半就是最后一班火车了。末班车时间偶尔也会根据日落时间而改变，保险起见的话，还是在买票的时候就问好柜台工作人员比较好。Ecoland 是属于一个比较放松和休闲的景点，整体感觉还是挺好玩的，尤其是喜欢拍照和看风景的朋友，一定会很喜欢这里。我们走完一圈下来，中间包括拍照和喝茶休息，差不多花了2个小时半。小火车是在每一站都会停留的，差不多每15分钟就会有一趟。火车都是单向行驶，不能往回走，而且一张票就只可以坐1圈哦。所以在前往下一站之前，就要确保自己已经逛完这一站了，免得有遗憾。今天就先这样啦，喜欢我视频的朋友记得点赞、评论、订阅一下哦。我们下次再见了，拜拜。